般若波罗蜜多经卷第66，唐三藏法师玄奘奉诏译，初分无所得品第18-6。舍利子，一生地法性空故，一生地法于一生地法无所有不可得，一生地法于种性地法无所有不可得，种性地法性空故，种性地法于种性地法无所有不可得，种性地法于一生地法无所有不可得，一生种性地法于第八地法无所有不可得，第八地法性空故，第八地法于第八地法无所有不可得，第八地法于一生种性地法无所有不可得，一生种性第八地法于具见地法无所有不可得，具见地法性空故，具见地法于具见地法无所有不可得，具见地法于一生种性第八地法无所有不可得，一生种性第八具见地法于薄地法无所有不可得，薄地法性空故，薄地法于薄地法无所有不可得，薄地法于一生种性第八具见地法无所有不可得，一生种性第八具见薄地法于离欲地法无所有不可得，离欲地法性空故，离欲地法于离欲地法无所有不可得，离欲地法于一生种性第八具见薄地法无所有不可得，一生种性第八具见薄离欲地法于已半地法无所有不可得，已半地法性空故，已半地法于已半地法无所有不可得，已半地法于一生种性第八具见薄离欲地法无所有不可得，一生种性第八具见薄离欲已半地法于独觉地法无所有不可得，独觉地法性空故，独觉地法于独觉地法无所有不可得，独觉地法于一生种性第八具见薄离欲已半地法无所有不可得，一生种性第八具见薄离欲已半独觉地法于菩萨地法无所有不可得，菩萨地法性空故，菩萨地法于菩萨地法无所有不可得，菩萨地法于一生种性第八具见薄离欲已半独觉地法无所有不可得，一生种性第八具见薄离欲已半
独觉，菩萨地法与如来地法无所有，不可得。如来地法性空故，如来地法与如来地法无所有，不可得。如来地法于一生种性第八具见薄离欲已半独觉菩萨地法无所有，不可得。舍利子，我于如是诸法以一切种一切处一切时求菩萨摩诃萨，亦无所有，不可得。何以故？自性空故。舍利子，一生地性空故，一生地于一生地无所有，不可得。一生地于种性地无所有，不可得。种性地性空故，种性地于种性地无所有，不可得。种性地于一生地无所有，不可得。一生种性地于第八地无所有，不可得。第八地性空故，第八地于第八地无所有，不可得。第八地于一生种性地无所有，不可得。一生种性第八地于具见地无所有，不可得。具见地性空故，具见地于具见地无所有，不可得。具见地于一生种性第八地无所有，不可得。一生种性第八具见地于薄地无所有，不可得。薄地性空故，薄地于薄地无所有，不可得。薄地于一生种性第八具见地无所有，不可得。一生种性第八具见薄地于离欲地无所有，不可得。离欲地性空故，离欲地于离欲地无所有，不可得。离欲地于一生种性第八具见薄地无所有，不可得。一生种性第八具见薄离欲地于已半地无所有，不可得。已半地性空故，已半地于已半地无所有，不可得。已半地于一生种性第八具见薄离欲地无所有，不可得。一生种性第八具见薄离欲已半地于独觉地无所有，不可得。独觉地性空故，独觉地于独觉地无所有，不可得。独觉地于一生种性第八具见薄离欲已半地无所有，不可得。一生种性第八具见薄离欲已半独觉地于菩萨地无所有，不可得。菩萨地性空故，菩萨地于菩萨地无所有，
不可得。菩萨地于一生种性第八具见薄离欲已半独觉地无所有不可得。一生种性第八具见薄离欲已半独觉菩萨地于如来地无所有不可得。如来地性空故，如来地于如来地无所有不可得。如来地于一生种性第八具见薄离欲已半独觉菩萨地无所有不可得。舍利子，我于如是诸法以一切种一切处一切时求菩萨摩诃萨亦无所有不可得。何以故？自性空故。舍利子，欲留相法性空故，欲留相法于欲留相法无所有不可得。欲留相法于欲留国法无所有不可得。欲留国法性空故，欲留国法于欲留国法无所有不可得。欲留国法于欲留相法无所有不可得。欲留相法欲留国法于依来相法无所有不可得。依来相法性空故，依来相法于依来相法无所有不可得。依来相法于欲留相法欲留国法无所有不可得。欲留相法乃至依来相法于依来国法无所有不可得。依来国法性空故，依来国法于依来国法无所有不可得。依来国法于欲留相法乃至依来相法无所有不可得。欲留相法乃至依来国法于不还相法无所有不可得。不还相法性空故，不还相法于不还相法无所有不可得。不还相法于欲留相法乃至依来国法无所有不可得。欲留相法乃至不还相法于不还国法无所有不可得。不还国法性空故，不还国法于不还国法无所有不可得。不还国法于欲留相法乃至不还相法无所有不可得。欲留相法乃至不还国法于阿罗汉相法无所有不可得。阿罗汉相法性空故，阿罗汉相法于阿罗汉相法无所有不可得。阿罗汉相法于欲留相法乃至不还国法无所有不可得。欲留相法乃至阿罗汉相法于阿罗汉国法无所有不可得。阿罗汉国法性空故，阿罗汉国法于阿罗汉国法无所有不可得。阿罗汉国法于欲留相法乃至阿罗汉相法无所有不可得。欲留相法乃至阿罗汉国法于独觉相法无所有不可得。独觉相法性空故，独觉相法
于独觉相法，无所有，不可得。独觉相法于欲留相法，乃至阿罗汉果法，无所有，不可得。欲留相法乃至独觉相法于独觉果法，无所有，不可得。独觉果法性空故，独觉果法于独觉果法，无所有，不可得。独觉果法于欲留相法乃至独觉相法，无所有，不可得。欲留相法乃至独觉果法于菩萨摩诃萨法，无所有，不可得。菩萨摩诃萨法性空故，菩萨摩诃萨法于菩萨摩诃萨法，无所有，不可得。菩萨摩诃萨法于欲留相法乃至独觉果法，无所有，不可得。欲留相法乃至菩萨摩诃萨法于三藐三佛陀法，无所有，不可得。三藐三佛陀法性空故，三藐三佛陀法于三藐三佛陀法，无所有，不可得。三藐三佛陀法于欲留相法乃至菩萨摩诃萨法，无所有，不可得。舍利子，我于如是诸法以一切种一切处一切时求菩萨摩诃萨，亦无所有，不可得。何以故？自性空故。舍利子，欲留相性空故，欲留相于欲留相，无所有，不可得。欲留相于欲留果，无所有，不可得。欲留果自性空故，欲留果于欲留果，无所有，不可得。欲留果于欲留相，无所有，不可得。欲留相欲留果于依来相，无所有，不可得。依来相性空故，依来相于依来相，无所有，不可得。依来相于欲留相欲留果，无所有，不可得。欲留相乃至依来相于依来果，无所有，不可得。依来果性空故，依来果于依来果，无所有，不可得。依来果于欲留相乃至依来相，无所有，不可得。欲留相乃至依来果于不还相，无所有，不可得。不还相性空故，不还相于不还相，无所有，不可得。不还相于欲留相乃至依来果，无所有，不可得。欲留相乃至不还相于不还果，无所有，不可得。不还果性空故，不还果于不还果，无所有，不可得。不还果于欲留相乃至不还相，无所有，不可得。欲留相乃至不还果于阿罗汉相，无所有，不可得。阿罗汉相性空故，阿罗汉相于阿罗汉相，无所有，不可得。阿罗汉相于欲留相乃至不还果，无所有，不可得。欲留相乃至阿罗汉相于阿罗汉果，无所有，不可得。阿罗汉果性空故，阿罗汉果于阿罗汉果，无所有，不可得。阿罗汉果于欲留相
乃至阿罗汉相，无所有，不可得。欲留相，乃至阿罗汉果，于独觉相，无所有，不可得。独觉相性空故，独觉相于独觉相无所有，不可得。独觉相于欲留相，乃至阿罗汉果，无所有，不可得。欲留相乃至独觉相于独觉果，无所有，不可得。独觉果性空故，独觉果于独觉果无所有，不可得。独觉果于欲留相乃至独觉相无所有，不可得。欲留相乃至独觉果于菩萨摩诃萨无所有，不可得。菩萨摩诃萨性空故，菩萨摩诃萨于菩萨摩诃萨无所有，不可得。菩萨摩诃萨于欲留相乃至独觉果无所有，不可得。欲留相乃至菩萨摩诃萨于三藐三佛陀无所有，不可得。三藐三佛陀性空故，三藐三佛陀于三藐三佛陀无所有，不可得。三藐三佛陀于欲留相乃至菩萨摩诃萨无所有，不可得。舍利子，我于如是诸法以一切种一切处一切时求菩萨摩诃萨亦无所有，不可得。何以故？自性空故。舍利子，菩萨摩诃萨性空故，菩萨摩诃萨于菩萨摩诃萨无所有，不可得。菩萨摩诃萨于般若波罗蜜多无所有，不可得。般若波罗蜜多性空故，般若波罗蜜多于般若波罗蜜多无所有，不可得。般若波罗蜜多于菩萨摩诃萨无所有，不可得。菩萨摩诃萨般若波罗蜜多于教界教授无所有，不可得。教界教授性空故，教界教授于教界教授无所有，不可得。教界教授于菩萨摩诃萨般若波罗蜜多无所有，不可得。舍利子，我于如是诸法以一切种一切处一切时求菩萨摩诃萨亦无所有，不可得。何以故？自性空故。舍利子，由此缘故，我作是说，我于一切法以一切种一切处一切时求菩萨摩诃萨都无所见，竟不可得。云何令我以般若波罗蜜多教界教授诸菩萨摩诃萨？尔时具受善现复答舍利子言：如尊者所云，何缘故说菩萨摩诃萨但有假名者？舍利子，菩萨摩诃萨名为客所设故。时舍利子问善现言：何缘故说菩萨摩诃萨名为客所设？善现答言：如一切法名为客所设，于十方三世无所从来，无所至去，亦无所住，一切法中无名，名中无一切法，非合非离，但假施设。何以故？以一切法与名俱自性空故。自性空中若一切法若名俱无所有，不可得故。
菩萨摩诃萨名亦复如是为客所设，于十方三世无所从来，无所至去，亦无所住。菩萨摩诃萨中无名，名中无菩萨摩诃萨，非合非离，但假施舍。何以故？以菩萨摩诃萨与名俱自性空故。自性空中，若菩萨摩诃萨若名俱无所有，不可得故。舍利子，由此缘故，我作是说，菩萨摩诃萨但有假名。舍利子，如色名为客所设，于十方三世无所从来，无所至去，亦无所住。色中无名，名中无色，非合非离，但假施舍。何以故？以色与名俱自性空故。自性空中，若色若名俱无所有，不可得故。如受、想、行、识，名为客所设，于十方三世无所从来，无所至去，亦无所住。受、想、行、识中无名，名中无受、想、行、识，非合非离，但假施舍。何以故？以受、想、行、识与名俱自性空故。自性空中，若受、想、行、识若名俱无所有，不可得故。菩萨摩诃萨名亦复如是为客所设，于十方三世无所从来，无所至去，亦无所住。菩萨摩诃萨中无名，名中无菩萨摩诃萨，非合非离，但假施舍。何以故？以菩萨摩诃萨与名俱自性空故。自性空中，若菩萨摩诃萨若名俱无所有，不可得故。舍利子，由此缘故，我作是说，菩萨摩诃萨但有假名。舍利子，如眼处名为客所设，于十方三世无所从来，无所至去，亦无所住。眼处中无名，名中无眼处，非合非离，但假施舍。何以故？以眼处与名俱自性空故。自性空中，若眼处若名俱无所有，不可得故。如耳、鼻、舌、身、意处，名为客所设，于十方三世无所从来，无所至去，亦无所住。耳、鼻、舌、身、意处中无名，名中无耳、鼻、舌、身、意处，非合非离，但假施舍。何以故？以耳、鼻、舌、身、意处与名俱自性空故。自性空中，若耳、鼻、舌、身、意处若名俱无所有，不可得故。菩萨摩诃萨名亦复如是为客所设，于十方三世无所从来，无所至去，亦无所住。菩萨摩诃萨中无名，名中无菩萨摩诃萨，非合非离，但假施舍。何以故？以菩萨摩诃萨与名俱自性空故。自性空中，若菩萨摩诃萨若名俱无所有，不可得故。舍利子，由此缘故，我作是说，菩萨摩诃萨但有假名。
舍利子，如色处名为客所摄，于十方三世无所从来，无所至去，亦无所住。色处中无名，名中无色处，非合非离，但假失色。何以故？以色处与名俱，自性空故。自性空中，若色处，若名俱，无所有，不可得故。如声、香、味、触、法处，名为客所摄，于十方三世无所从来，无所至去，亦无所住。声、香、味、触、法处中无名，名中无声、香、味、触、法处，非合非离，但假失色。何以故？以声、香、味、触、法处与名俱，自性空故。自性空中，若声、香、味、触、法处，若名俱，无所有，不可得故。菩萨摩诃萨名亦复如是，为客所摄，于十方三世无所从来，无所至去，亦无所住。菩萨摩诃萨中无名，名中无菩萨摩诃萨，非合非离，但假失色。何以故？以菩萨摩诃萨与名俱，自性空故。自性空中，若菩萨摩诃萨，若名俱，无所有，不可得故。舍利子，由此缘故，我作是说，菩萨摩诃萨但有假名。舍利子，如眼界名为客所摄，于十方三世无所从来，无所至去，亦无所住。眼界中无名，名中无眼界，非合非离，但假失色。何以故？以眼界与名俱，自性空故。自性空中，若眼界，若名俱，无所有，不可得故。如色界、眼识界及眼处，眼处为缘所生诸受名，为客所摄，于十方三世无所从来，无所至去，亦无所住。色界、眼识界及眼处，眼处为缘所生诸受中无名，名中无色界、眼识界及眼处，眼处为缘所生诸受，非合非离，但假失色。何以故？以色界、眼识界及眼处，眼处为缘所生诸受与名俱，自性空故。自性空中，若色界、眼识界及眼处，眼处为缘所生诸受，若名俱，无所有，不可得故。菩萨摩诃萨名亦复如是，为客所摄，于十方三世无所从来，无所至去，亦无所住。菩萨摩诃萨中无名，名中无菩萨摩诃萨，非合非离，但假失色。何以故？以菩萨摩诃萨与名俱，无所有，不可得故。舍利子，由此缘故，我作是说，菩萨摩诃萨但有假名。舍利子，如耳界名为客所摄，于十方三世无所从来，无所至去，亦无所住。耳界中无名，名中无耳界，非合非离，但假失色。何以故？以耳界与名俱，自性空故。自性空中，若耳界，若名俱，无所有，不可得故。如声界、耳识界及耳处，
尔处为缘所生诸寿名，为客所设，于十方三世无所从来，无所至去，亦无所住。生界、尔时界及尔处，尔处为缘所生诸寿中无名，名中无生界、尔时界及尔处，尔处为缘所生诸寿，非合非离，但假施舍。何以故？以生界、尔时界及尔处，尔处为缘所生诸寿与名俱自性空故。自性空中，若生界、尔时界及尔处，尔处为缘所生诸寿若名俱无所有，不可得故。菩萨摩诃萨名亦复如是，为客所设，于十方三世无所从来，无所至去，亦无所住。菩萨摩诃萨中无名，名中无菩萨摩诃萨，非合非离，但假施舍。何以故？以菩萨摩诃萨与名俱自性空故。自性空中，若菩萨摩诃萨若名俱无所有，不可得故。舍利子，由此缘故，我作是说，菩萨摩诃萨但有假名。舍利子，如鼻界名为客所设，于十方三世无所从来，无所至去，亦无所住。鼻界中无名，名中无鼻界，非合非离，但假施舍。何以故？以鼻界与名俱自性空故。自性空中，若鼻界若名俱无所有，不可得故。如香界、鼻识界及鼻处，鼻处为缘所生诸寿名，为客所设，于十方三世无所从来，无所至去，亦无所住。香界、鼻识界及鼻处，鼻处为缘所生诸寿中无名，名中无香界、鼻识界及鼻处，鼻处为缘所生诸寿，非合非离，但假施舍。何以故？以香界、鼻识界及鼻处，鼻处为缘所生诸寿与名俱自性空故。自性空中，若香界、鼻识界及鼻处，鼻处为缘所生诸寿若名俱无所有，不可得故。菩萨摩诃萨名亦复如是，为客所设，于十方三世无所从来，无所至去，亦无所住。菩萨摩诃萨中无名，名中无菩萨摩诃萨，非合非离，但假施舍。何以故？以菩萨摩诃萨与名俱自性空故。自性空中，若菩萨摩诃萨若名俱无所有，不可得故。舍利子，由此缘故，我作是说，菩萨摩诃萨但有假名。舍利子，如舌界名为客所设，于十方三世无所从来，无所至去，亦无所住。舌界中无名，名中无舌界，非合非离，但假施舍。何以故？以舌界与名俱自性空故。自性空中，若舌界若名俱无所有，不可得故。如味界、舌识界及舌处，舌处为缘所生诸寿名，为客所设，于十方三世无所从来，无所至去，亦无所住。味界、舌识界及舌处，舌处为缘所生诸寿中无名，
明中无味界，舌识界及舌处，舌处为缘所生诸受，非合非离，但假施舍。何以故？以味界、舌识界及舌处，舌处为缘所生诸受与名俱自性空故。自性空中，若味界、舌识界及舌处，舌处为缘所生诸受，若名俱无所有，不可得故。菩萨摩诃萨明亦复如是，为客所摄。于十方三世无所从来，无所至去，亦无所住，菩萨摩诃萨中无名，名中无菩萨摩诃萨，非合非离，但假施舍。何以故？以菩萨摩诃萨与名俱自性空故。自性空中，若菩萨摩诃萨，若名俱无所有，不可得故。舍利子，由此缘故，我作是说，菩萨摩诃萨但有假名。舍利子，如身界名，为客所摄，于十方三世无所从来，无所至去，亦无所住。身界中无名，名中无身界，非合非离，但假施舍。何以故？以身界与名俱无所有，不可得故。如触界、身识界及身处，身处为缘所生诸受名，为客所摄，于十方三世无所从来，无所至去，亦无所住。触界、身识界及身处，身处为缘所生诸受中无名，名中无触界、身识界及身处，身处为缘所生诸受，非合非离，但假施舍。何以故？以触界、身识界及身处，身处为缘所生诸受与名俱自性空故。自性空中，若触界、身识界及身处，身处为缘所生诸受，若名俱无所有，不可得故。菩萨摩诃萨明亦复如是，为客所摄。于十方三世无所从来，无所至去，亦无所住，菩萨摩诃萨中无名，名中无菩萨摩诃萨，非合非离，但假施舍。何以故？以菩萨摩诃萨与名俱自性空故。自性空中，若菩萨摩诃萨，若名俱无所有，不可得故。舍利子，由此缘故，我作是说，菩萨摩诃萨但有假名。舍利子，如意界名，为客所摄，于十方三世无所从来，无所至去，亦无所住。意界中无名，名中无意界，非合非离，但假施舍。何以故？以意界与名俱自性空故。自性空中，若意界、若名俱无所有，不可得故。如法界、意识界及意处，意处为缘所生诸受名，为客所摄，于十方三世无所从来，无所至去，亦无所住。法界、意识界及意处，意处为缘所生诸受中无名，名中无法界、意识界及意处，意处为缘所生诸受，非合非离，但假施舍。何以故？以法界、意识界及意处，意处为缘所生诸受与名俱自性空故。自性空中，若法界、
异世界及异处，异处为缘所生诸受，若名俱无所有，不可得故。菩萨摩诃萨名亦复如是，为客所设，于十方三世无所从来，无所至去，亦无所住。菩萨摩诃萨中无名，名中无菩萨摩诃萨，非合非离，但假施设。何以故？以菩萨摩诃萨与名俱自性空故。自性空中，若菩萨摩诃萨若名俱无所有，不可得故。舍利子，由此缘故，我作是说，菩萨摩诃萨但有假名。舍利子，如地界名为客所设，于十方三世无所从来，无所至去，亦无所住。地界中无名，名中无地界，非合非离，但假施设。何以故？以地界与名俱自性空故。自性空中，若地界若名俱无所有，不可得故。如水、火、风、空十界名为客所设，于十方三世无所从来，无所至去，亦无所住。水、火、风、空十界中无名，名中无水、火、风、空十界，非合非离，但假施设。何以故？以水、火、风、空十界与名俱自性空故。自性空中，若水、火、风、空十界若名俱无所有，不可得故。菩萨摩诃萨名亦复如是，为客所设，于十方三世无所从来，无所至去，亦无所住。菩萨摩诃萨中无名，名中无菩萨摩诃萨，非合非离，但假施设。何以故？以菩萨摩诃萨与名俱自性空故。自性空中，若菩萨摩诃萨若名俱无所有，不可得故。舍利子，由此缘故，我作是说，菩萨摩诃萨但有假名。舍利子，如苦圣地名为客所设，于十方三世无所从来，无所至去，亦无所住。苦圣地中无名，名中无苦圣地，非合非离，但假施设。何以故？以苦圣地与名俱自性空故。自性空中，若苦圣地若名俱无所有，不可得故。如极灭道圣地名为客所设，于十方三世无所从来，无所至去，亦无所住。即灭道圣地中无名，名中无即灭道圣地，非合非离，但假施设。何以故？以即灭道圣地与名俱自性空故。自性空中，若即灭道圣地若名俱无所有，不可得故。菩萨摩诃萨名亦复如是，为客所设，于十方三世无所从来，无所至去，亦无所住。菩萨摩诃萨中无名，名中无菩萨摩诃萨，非合非离，但假施设。何以故？以菩萨摩诃萨与名俱
自性空故。自性空中，若菩萨摩诃萨，若明具，无所有，不可得故。舍利子，由此缘故，我作是说，菩萨摩诃萨但有假名。舍利子，如无明明，为客所设，于十方三世无所从来，无所至去，亦无所住。无明中无明，明中无无明，非合非离，但假施设。何以故？以无明与明俱，自性空故。自性空中，若无明，若明俱，无所有，不可得故。如形、识、名色、六触、触、受、爱、取、有、生、老死愁叹苦忧恼名，没客所设，于十方三世无所从来，无所至去，亦无所住。行乃至老死愁叹苦忧恼中无名，名中无行，乃至老死愁叹苦忧恼，非合非离，但假施设。何以故？以行乃至老死愁叹苦忧恼与名俱，自性空故。自性空中，若行乃至老死愁叹苦忧恼，若名俱，无所有，不可得故。菩萨摩诃萨名亦复如是，为客所设，于十方三世无所从来，无所至去，亦无所住。菩萨摩诃萨中无名，名中无菩萨摩诃萨，非合非离，但假施设。何以故？以菩萨摩诃萨与名俱，自性空故。自性空中，若菩萨摩诃萨，若名俱，无所有，不可得故。舍利子，由此缘故，我作是说，菩萨摩诃萨但有假名。舍利子，如四境律名，为客所设，于十方三世无所从来，无所至去，亦无所住。四境律中无名，名中无四境律，非合非离，但假施设。何以故？以四境律与名俱，自性空故。自性空中，若四境律，若名俱，无所有，不可得故。如四无量、四无色定名，为客所设，于十方三世无所从来，无所至去，亦无所住。四无量、四无色定中无名，名中无四无量、四无色定，非合非离，但假施设。何以故？以四无量、四无色定与名俱，自性空故。自性空中，若四无量、四无色定、若名俱，无所有，不可得故。菩萨摩诃萨名亦复如是，为客所设，于十方三世无所从来，无所至去，亦无所住。菩萨摩诃萨中无名，名中无菩萨摩诃萨，非合非离，但假施设。何以故？以菩萨摩诃萨与名俱，自性空故。自性空中，若菩萨摩诃萨，若名俱，无所有，不可得故。舍利子，由此缘故，我作是说，菩萨摩诃萨但有假名。舍利子，如八解脱名，为客所设，于十方三世无所从来，无所至去，亦无所住。八解脱中无名，名中无八解脱，非合非离，
淡假施舍，何以故？以八解脱与明具自性空故。自性空中若八解脱若明具无所有，不可得故。如八圣处、九次地定、十遍处名、梅克所设，于十方三世无所从来，无所至去，亦无所住。八圣处、九次地定、十遍处中无名，名中无八圣处、九次地定、十遍处，非合非离，淡假施舍。何以故？以八圣处、九次地定、十遍处与名具自性空故。自性空中若八圣处、九次地定、十遍处若名具无所有，不可得故。菩萨摩诃萨名亦复如是，梅克所设，于十方三世无所从来，无所至去，亦无所住。菩萨摩诃萨中无名，名中无菩萨摩诃萨，非合非离，淡假施舍。何以故？以菩萨摩诃萨与名具自性空故。自性空中若菩萨摩诃萨若名具无所有，不可得故。舍利子，由此缘故，我作是说，菩萨摩诃萨但有假名。舍利子，如四念住名梅克所设，于十方三世无所从来，无所至去，亦无所住。四念住中无名，名中无四念住，非合非离，淡假施舍。何以故？以四念住与名具自性空故。自性空中若四念住若名具无所有，不可得故。如四正断、四神足、五根、五力、七等觉知、八圣道之名，梅克所设，于十方三世无所从来，无所至去，亦无所住。四正断、四神足、五根、五力、七等觉知、八圣道之中无名，名中无四正断、四神足、五根、五力、七等觉知、八圣道之，非合非离，淡假施舍。何以故？以四正断、四神足、五根、五力、七等觉知、八圣道之与名具自性空故。自性空中若四正断、四神足、五根、五力、七等觉知、八圣道之若名具无所有，不可得故。菩萨摩诃萨名亦复如是，梅克所设，于十方三世无所从来，无所至去，亦无所住。菩萨摩诃萨中无名，名中无菩萨摩诃萨，非合非离，淡假施舍。何以故？以菩萨摩诃萨与名具自性空故。自性空中若菩萨摩诃萨若名具无所有，不可得故。舍利子，由此缘故，我作是说，菩萨摩诃萨但有假名。